欢迎回来第54届电视金钟奖。时代已经走到了网络跟电视台的大战，但事实真是如此吗？今天我们非常荣幸邀请到两位著名网红，一位这群人音声你好，大家好，我是音声。一位视网膜你好，大家好，我是视网膜。无论你们现在有多红在网络上，可是我相信一定还是有一段岁月是吸收了电视的养分长大的。没错，我超爱看电视的、yeah. 我还报名过呢。你报名过电视节目哪一个？我猜真的假的？哪一个单元？小脸美女。现在是怎样？我撑不起这个称号。不要生气。我们有目共睹就好了啊。结果呢？结果我被通知去试镜了。你看他被通知去制作单位，然后呢？然后呢？他拿那个皮尺一量我的脸长啊，就是15.5公分，落选。这么残忍？哎，你不觉得这是一个很不合理？脸长，拿着皮尺，然后落选。落选。但是有什么关系？你靠自己的力量依然站在电视金钟奖。不敢当。不用靠脸小，对不对？那我也代表制作单位，代表电视人跟你致歉。哎，不敢，伤害了很多年轻人想要上节目的心。但我告诉你，今天有个巧合哦，各位记得吗？我猜，第一代的主持人是谁？不是宪哥，是龙少华龙哥。真的，对不对，龙哥？没有记错哈、哦，当年他跟我最熟的 SOS 一起搭档。哇！你呢？你有什么那个电视里面吸收到的养分？视网膜？我大部分都看新闻。对，合理。那我想你有多爱看新闻？我可以一放学回到家之后，从下午5点看到晚上11点夜间新闻，看到每一家频道的片头曲都会哼。好扯哦！在座有很多长官哦，你不要随便信口雌黄，那你哼几个？东山新闻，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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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哈，对哈，再来一个。三立新闻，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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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来一个。TVBS 改过了，现在新版的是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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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那改之前呢？改之前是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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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这个大家都很熟。哎，再一个好不好？最后一个，看你多厉害。年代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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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掌声鼓励一下。好厉害啊！真真正正的电视新闻儿童。但对不起，两位，我觉得这个有点 bug， 就你讲了综艺嘛，对，你讲了新闻。其实这几年我们台湾外销最厉害的可能是台剧，台剧大爆发。对，我好爱看剧哦。比如说《西人妻》，然后我就不小心看到，哎呦，瑞凡，这是缘分啊。我看到就异常兴奋，你知道吗？是啊。不是那种兴奋，是另外一种兴奋。没该水啦。真的很奇怪的缘分哎呀！哎，那你有没有看过《犀利人妻》？我到今年的5月才看啊。那个是9年前，对不对？对，九年前，为什么你到今年5月才看《犀利人妻》啊？因为我那时候都在看新闻嘛。对。然后我现在有订了 Netflix 之后，我就看到封面，我就点进去，想要知道那时候到底为什么这么红。哎，很有求知欲。哎，你讲那个重点，其实我们常常在讲网台大战，也许这些 OTT 平台或是网络频道不是我们的对手，或许它延长了节目的寿命跟有效期限，反而是我们的帮手啊。那你有没有看娱乐这个最夯的？哎，该不会你9年后才会来看吧？没有，这个我今年就有跟着追。OK 了，欣慰了，欣慰了。但是我没有看最后一集啊。为什么他好怪哦？因为我听说那个结局有点光阳光正面，但我觉得社会非常的险恶，跟现实有点脱节。你好负面哦！典礼走到这里好厌世啊！但是我解释给你听，很抱歉，我们在做电视的时候还是有一点点社会教化的意义，希望带给大家最圆满的或者最励志的能量，不像你们在网络真的很自由，很羡慕你们。好，但是你知道吗？娱乐呢也带来一个新时代的创举，透过资策会大数据的收集，把很多的关键字集结在一块，完成一个剧本。所以说呢，它的有口皆碑也是其来有字的。好，希望我们大家继续努力，网台要合作。那今天二位难得来到金钟奖，我很好奇哈，这位喜欢看新闻的同学，
你对金钟奖的观察是什么？其实我最喜欢观察很多影剧名人他们在入围的第一时间的反应。那我今天准备了一支影片，一起来走进今天的新闻直播间。各位好，这里是金钟快报，欢迎您走进本节的新闻直播间，我是主播视网膜。第54届金钟奖颁奖典礼正在如火如荼的进行当中，不少明星艺人在评审团公布入围名单之后，都不约而同说出以下感想。入围是一种肯定。妈妈在说，入围就是肯定，入围就是肯定。说真的，不管今天有没有入围，我已经被很多人肯定了。这些电视人都已经被肯定完了，那现在坐在台下到底是在干什么呢？哦，原来是来祝福别人得奖的。电视人的生活往往就是这么有容乃大且枯燥。另外也有人发表起得奖感言。入围心情首先真的是我真的要非常谢谢我们与恶的距离这部戏，我也想谢谢我自己。我现在是在讲得奖感言的，别留下了。毕竟入围就是被认可，跟得奖没什么两样，发表得奖感言也是理所当然。新闻最后提醒大家，今天群星齐聚祝福别人得奖的典礼播出平台有电视频道三立都会台、三立戏剧台、公视新媒体上的 YouTube、三立新闻网、Vido、Vido、YouTube、Line Today、Live Me、金钟五四官网、金钟五四 App、OTT 平台有中华电信、哈密 Video 广播频道、好视九八九电台，海外则有三立国际台、新加坡 Star Hub、北美中立频道、中华电视及马来西亚 Unify TV。以上全部都可以看到影剧名人祝福别人得奖的精彩瞬间。接下来将镜头召唤给金钟颁奖典礼。最后那一段念那个全亚洲转播平台是我最喜欢，因为你解决了我最讨厌的一趴。再次等一下鼓励鼓励，这是视网膜的 style， 他眼里的金钟入围感言。虽然从头到尾我只看到他家柴犬很皮，他讨厌香菜这样子。我谢谢你的影片分享。什么东西很臭？香菜很臭。那不重要，不要乱加、啊、还在提。那医生呢，他的角度是他喜欢看入围的影片，对，娱乐新闻。你呢？我喜欢看上台的得奖感言。哎，这个也是精彩。那不然这样，人家视网膜哥哥已经示范了，换你了，你可不可以用你们所谓经典语录的概念来分享你眼中的得奖感言，可以吗？气控麦后来来哦，第一发。我从来没有想过我今天会得奖。那你今天来干嘛？是来参观国父纪念馆吗？哎，你不要这么犀利好不好？我们大家就不来参观也是欢迎嘛，有共襄盛举。对啊。第二发。有人平常会这样子哭吗？不会吧。哎，好像你讲的蛮道理，一般我们私底下不会这样哭，可是为什么一上台每个人都变这样呢？观察入围。第三发。天哪，我好紧张，我没有准备得奖感言，但是首先这种通常都会讲到超时。没关系啦，我会自供我的片段让大家讲个过瘾啊、哦、超时没关系。来第四段。终于我努力了这么多年，终于有了这么好的回报。所以台下人全部都没有努力是不是？哇，你这个不他讲太僵了。他讲的也对啦，因为其实每一个得奖没得奖都努力过哈、哦、你我、哦、来最后一发，还火力全开呢。所有的电视人加油。来，你在嘴嘛，你在嘴啊！这个我没有意见，大家真的要加油、啊。我怎么觉得他话中有话？哎，你好讨厌、哦！各位电视人，你们还为他拍手？对呀、啊。你好好好，没关系没关系，大家网台合作好不好？哦，最后老话一句，内容才是王道 ，Content is king。只要我们大家努力，不管在网络的平台或是电视人的岗位，我们可以携手合作，吸引到更多的观众来看我们的节目。谢谢两位。谢谢。最后来，我们要开始颁奖喽。那一样要麻烦两位串场一下。那你呢？就用你阴声的 style 来介绍下一个奖项。好。啊，你就用你阴森的感觉介绍下一个。好，接下来要颁奖的奖项是希望呢以后我们也可以报名的非戏剧类剪辑奖跟非戏剧类摄影奖，以及我们永远都不可能会入围的生活风格节目与主持人奖。突然变得好谦虚啊。各位朋友，欢迎颁奖人李锦白、钟瑶，也谢谢音声，谢谢视网膜。